观光地区接看到这4辆的电动脚踏车，法规解释的做是其他慢车由地方政府来管理，也无强制业者爱投保。若阵发生代志时阵，定定是回袂清。交通部表示讲，有一寡县市已经有规范咯，也会协助其他的县市呢来制定。若讲到这全国性的指引呢，这部分是佫需要讨论的。 尤其骑4辆的电动车要正滑的时阵，无控制好势，规个变去。伫咧台湾的观光地区，真正看到有人骑4辆的电动脚踏车四架西。不过，若是发生事故，车害去，人受伤，作用人甲业者的赔偿责任是真恶理清。有业者表示，虽然各地方政府的规定拢无同，为着兼顾家己和民众的权益，伊家己是有特别保险，要建议未来全国通统一规定。伊即马是还未强制爱规定啦，啊，毋过。 也是希望讲你后摆大家拢有保险，啊，双方面是毋是租车业者也好，啊，要搭咱租车的人客也好，哦，伊若发生什么代志的时阵，伊嘛大家拢有加一个保障出来，啊，较免安尼。 你讲你对，啊，伊讲伊对，安怎讲嘛讲毋是头路啊。业者也表示，不管是电动卡踏、2轮、4轮，拢通协调纳入保险。另外，交通部也指出，亲像这款观光型的电动车，属于法规内定义的其他慢车，由各地方政府组织管理。高雄、金门、彰化、宜兰、高雄、台东拢有相关规定。交通部讲，未来也协助其他县市制定管理办法。目前有几个县市，他们自己都有定自己的管理规定。那我有看他们的管理规定里面，大概也都有提到，可能需要做一些基本的投保，只是说就是说，有没有一些指引性的可以协助地方政府？这个我们后续可以来讨论看看这样。交通部表示，因为各观光地区通骑这款电动车的路段时间标准拢无同，未来是毋是通比较沙包车管理，制定全国性的指引，规范安全检查、保险定型化契约。交通部回应讲，会搁再讨论研议。记者张巴给小桂林新北报道。